机身做工扎实，占地面积少，倒入拌好的湿面，全自动压面成型面皮，卷起面皮放入收面架，面皮光滑厚薄一致。准备面条成型，精工不锈钢面刀，刀切整齐不粘连，面条厚薄可调，宽细可调，长短可调，可家用撒粉盒，均匀撒粉，商用型面条机，生产稳定高效。